大家好，这一款非常漂亮，给大家记一下。这样，先把它打成劲儿，这样打好之后，这样抛过来，打成这里，这样去，把中间的都拉开，就这样的。大家好，中间先用皮筋扎一下，打理成一朵小花，然后从脖子里绕过来，这样打一个麻花劲儿，这样把这两根从这里面塞过去，再调整，就是这样，非常漂亮。大家好，这一款又简单又保暖，我来记一下。把这个长丝巾绕脖子一圈，然后拿这一根的角从这个下面过去，然后再从这里把它拉过来，拉过来，然后找到这一根的角，这样子打死结，这样系一下，系一下，这样再调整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又简单又保暖。